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来1368，我是伊恩。刚刚坐在湖边的时候，我突然听到咚一声，我就在想，这里有芒果树吗？谁知道一转头就看到满地芒果，然后我就赶快去找刚刚新鲜掉下来的那里，我猜是这里吧，因为它的籽还没有干，还很新鲜。因为如果芒果或者是任何水果掉在地上太久的话呢，这些果实它会自动的慢慢腐烂。当它接近地气过后，它会自动的慢慢腐烂，然后再长成一棵新的树出来。所以当这些水果掉在地上太久的话呢，它吸收了那种地气，就不要吃，因为对人体不好。如果你是从树上摘下来的，或者是刚刚看到它掉下来的，这个就还可以吃。所以我猜应该是这里吧。多漂亮哦，很香。给我吃一下啊！有免费芒果吃哦。那边又有芒果树，这几棵都是芒果树哎。刚刚又听到咚一声，在这边的，那边也有芒果树。这已经很软了，它应该掉在地上一段时間了，好幾天了，所以就最好不要拿來吃。看它開始，軟軟的，裡面開始腐爛了，所以就不要拿來吃了。這個就不同品種的。不过这个也好像是刚刚掉下来的，刚才就是听到咚一声，你看它的籽还湿湿的、黏黏的，你看还在留着籽。这个头啊，它的钉这边，看还湿湿的、黏黏的，所以就是刚刚掉下来吧。你看它的钉还湿湿的、黏黏的。哦，是哦。所以就是刚掉下来没有多久。看那些烂已经掉了很久了，有没有这样子的籽的？应该是干了吧，可以去看看。好啊。这里又有一粒，然后我们看它这个钉。还是有一点点黏呐，不过没有什么籽，不明显了，而且还被蚂蚁咬穿了一个洞。就是来公园吃芒果吃啊！我来吃芒果，好啊。如果看到树上有的话，应该也可以打，可以摘的。好香哦！这个就好熟了，这个还带一点酸，不过也是很香哦。免费芒果，意外收获。是哦。这里卖芒果多少钱一粒啊？超市里的大概是2块、2块半、3块半一粒，不过那些就比较大粒。一粒哦。对呀，那些比较大粒，大概有这2粒这么大粒吧。超市里的卖的。哇！
那天我们在市集看到的，就这么小粒的，农夫在卖，就1块钱3粒，小小粒的这样子。那个是扣涛的市集罢了，是吗？是扣靠的市集罢了，其他市集就不一样价钱了。没有这种价钱啊，都比较贵。我们在地上拾到几块钱呢？这是菇吗？这是菇吗？是蕨类，不一样的菇。可以吃的吗？你试下看。不要哦。有芒果树，好高大哦！哇，这边更加多，但是已经给动物吃了，还吃得很干净，一定很好吃。没有打农药的芒果。他踩到吗？挑一下。有一点距离哦。还差一点点，再来。哦，比较靠近了，还是不能。拿个水壶啊！拿雨伞。拿雨伞，这里我没有拿到雨伞呢。有距离耶。找比较矮的芒果树。你不是要去爬山的吗？不走路。下午才走啊。我们去那棵看看。怎么变成来吃芒果了？本来说是来走山的。满地芒果，你看。哦。那些蚂蚁在吃芒果，密密麻麻都是蚂蚁。好多小鸟哦。好多鹦鹉啊！你看，这里又有2只。好美的哦。它们爱吃花。这是什么果？像人参果。人参果没有这么大粒啊。哎，这里有一粒。什么来的？不知道。真的不知道。什么味道？我想不到怎么去形容这个味道。它有点像巧克力，又不是巧克力。这不是可可树啊！我不懂怎么形容这种味道，你来试一下。哦。
很像瓦妮娜的味道哦，是哦，香香的。是哦，vanilla。瓦妮娜 ice cream， 哎，那我们可以采一粒回去。不懂熟不熟？我也不会看，不过很硬哦。还是它本身都是硬的。像瓦妮娜的味道哦。对对对，真的。很清香。是哦，是vanilla。原来就是这样的。它的籽开始干了哦，所以我们可以蛮确定这里真的是挺新鲜，刚刚掉下来，可以放心的吃。虽然它这里是有一点熟，过熟了，不过没有关系。这个也是开始干了，它的籽。你看那粒芒果，应该是给那些小鸟吃了。这里的小鸟都很开心啊。哇，这里很香哦！哇，留很多籽哦。是哦，你一踩它当然会流汁的，好香哦！你嗅一下，哇，好香哦！哇，好香哦！哇，好香哦！很香哦！很香哦，真的。很香哦！哇，踩到有宝新鲜芒果吃哦。走哦，吃芒果。走了，吃午饭然后吃芒果。我们今天弄芒果饭，泰国的芒果饭。但是好像没有材料。随便啦。新款的芒果饭 ，Let's go！ 哇！哎呦，又掉了又有！哎呦，是哦，对，满地都是芒果哎！满地都是茎哦。看着它掉下来，哇，好多芒果哦！哦，刚刚掉下来的。对，你看它还留着刺。嗯，不过这个看来它从很高的地方掉下来，很大声哦，啵一声哦。所以它里面都软了。哦，它从很高的地方掉下来，所以这边可能就坏了一点，但是这边还是蛮实的，它的肉还是实的，只是太高了，所以它这边甩坏了一点，黑青了。黑青了。它这里也是刚掉的耶，你看它的籽还很湿，是哦，刚刚掉的耶，它的籽还很湿。不过也是有点甩坏了的样子，软软的。它另外一边的肉就有点结实，这边就甩坏了，很高的地方掉下来。
怪的像朵芒果哦。这棵树好大棵哦，好多芒果哦。走了。这也是刚刚掉下来的。是哦，它这边掉好多芒果哎，满载而归。好香哦。湿湿的。要吗？送给你。好啊。小巧玲珑。你满足吗？不错了。不错而已啊。够吃吧？够吃就好。好久没有吃芒果，这里的芒果都好贵呀。我们有芒果饭吃。耶！Please take care. Falling mangoes. 哇 ！Let's go. 哇，很甜哦。怎么不切呢？切了很多那个水出来哦。很多籽是吗？哦，很多籽啊。试试看这里。很多丝，不过它的籽真的很甜，很多籽。难怪树上的小鸟那么开心。咬下去好像喝芒果汁这样子哦，极甜哦。很多籽哦。